此定直车过，政府之人民无，伊个比邱树个过厉害，邱到人民无奈何。各位双面，大家好。自从1991年我到后康区当选以来，每一届大选到后康区个群众大会，我老爱以潮州话发表演讲。但是这一届个大选规定不能有群众大会，我也无机会会使到群众大会演讲。虽然我到2011年大选到阿朱尼区竞选。我还是常常回到后港，这是20年来养生的习惯，甲回来推老朋友，那种亲切的感觉永远记得。所以我到后港是我的外家。只是届大选，刚能登到后港，阿如你甲其他的选区派出有年轻、有到国会有经验的候选人为大家服务。请大家大力支持伊人，可以逆天直教直道的新加坡人鼓励。希望往后有主经在教伊人安尼，有学识又肯拍命的人才，加一更能得，为新加坡人争取福利。莫去 BAB 属于执行政策，样样咪惊输格输格，爱去就去。大家应该有听过，强江后人推上的人，直到古人换新人。反对党政治力图，就是要盲枪的路，需要每一道人的努力。所以江南党主动培养年轻一代的政治人才，今仔才有新一代的候选团队，会使。台你要大，个议员个党个领导人，安尼有组织个计划更新，也可避免万一党个主要领导有啥物发生啥物事，好奇无能，可以支持者听信个失望。所以我早有计划规划，提早培养后生人才。2018年，毕丹心接手秘书长，其他年轻有国会经验的领导接手党内的主要工作，形成了年轻一代的党中央领导团队。这届大选，江南党的准备工作已经到位，所以我拖落来，到幕后支持伊人落来，当我养好身体，希望我有机会到江南党的选区。为大家服务，真感激大家多年来的支持和关心，请到江南党籍票，谢谢。